给你一颗乐，别老吃那干巴爆米花。大电影票几点的？到啊！你看一眼几点的？老铁们，这个是大蒜，我现在放荔枝里面，拿给萌仔去吃。流氓，给你荔枝吃。啥呀？荔枝。哇，现在有荔枝了。可天啊，下来吧啦。去吃吧。好，你可不是我写。